交房屋费了啦。听起来怎么样啊？先吃没有啊？先几年的了？签多少？签多少？签多少？这套房屋你签多少？这没签哦，这样子拿来啊？哎，我们这个美容钱怎么了？怎么了？看房屋费啊，不交房屋费啊？房屋费就是这边呢，这边是大家的地方，对不对？这里他是他的地盘，这里地盘，这里是学校哎。他妈比黑帮老大，这里是学校，大家都笑我，对不对？都是同一个学校朋友。你知道这里啊？小心小心，好，